寻求真正的平安。听见一声音，你说孩子来到我身旁，我要宣告，在耶稣基督里有真正的平安。你是赐福，因信称义，有永恒盼望。就从今天起，在此刻与你相遇，你宝血将我洗净，赐下恩雨，挣脱咒诅的过去。就从今天起，在此刻与你约定，从此展开新生命，祝福满溢，在主里重新合一。我要宣告，在耶稣基督里有真正的平安。你是赐福，因信称义，有永恒盼望。就从今